水水。就直接躺。哎呀，哦呦，他是建议你就躺下来睡这样。直接就躺。哦呦，一看哪个就知道是老饕，老江湖啊，老江湖，那一个人就是躺着。我们1/3的位置。不是还是2边的，你们都用坐的啊。因为那边我要进去了。还是你要横？哪个你可不可以靠墙一点？你可不可以？但是大家最好不要都跟哪个躺同一个方向啊，因为那拍起来不好看，不好看啊。我们有点花样。对，有点花样。大家如果都躺一排的话，可能人家开门来就是要认啊，要认。啊，这个不是，是谁？这个不是我们家的，这个大概要躺半个小时才会出汗。最多大概40分钟。要在这里40分钟？对啊，40分钟。40分钟是他说是一个建议一个很好的时间，就是真的可以让你这个血液循环真的？排毒，对啊，你的肌然肉后促进新陈代谢。 40分钟啊，不要紧张，我每10分钟会进来看大家一下。啊，是哦。那你要去哪里？你要去哪里？郭哥，你确要去定有没有呼哪里？吸的？听说我们等一下蒸完之后离开这个房间，我们身上流出来、排出来的这些汗液啊，就是会比较没有那么汗臭味。店长在介绍的时候，我实在是觉得不相信。等一下我们来亲身的体验看看。来听听。好。韩国人是要发明一种折磨自己的事情。这叫折磨吗？我觉得很舒服哎。两个，你有时候也要懂得享受啊。亮哥，你怕热？你怕冷？胖子怕热，有没有听过？你没办法，我有时候会怀疑这样会把我身上的油脂带出来，这样很好啊有。些油会带出去。有了，是真的有在飙，因为手背都是汗水。我觉得男生比较好一点。毛细孔都是汗。而且亮哥，你闻真的是香的。我也比较会流汗。是香的吗？干嘛去闻你的？闻我自己就好了。你闻你的不准啊。你们这样会波及到我们。哦，是，对不起，不好意思，我不知道。我只能说，徐家的真的就是不一样。真的。他们奶哥就是有教怎么享受。你要不要摸摸看？还在动吗？有在动，有在动，都有在呼吸。奶哥就是随遇而安啦，反正都来了，对不对？这是平常的生活习惯，你要安排到位，奶哥才有办法放松。对，不然今天没有听到奶哥在那边一直讲故事，是感觉好安静。对啊，蛮好玩。那个我很怕2集都是我在讲。